105的课纲，我们跟中华科大田中校长在做4、5个群的这整个一个课程的修订。那再加上我们技术高中的数学科这我在做，还有中高的数学科我在做所以这一块是当中的部分。那我们民国53年技职教育是计划教育。那计划教育早期是3比7，3比7，高中就是30%，高职为着台湾经济发展的需要，所以70%就是读高职。读高职就是要就业，英文数学比较不会读书，被建议就比较不会读书，所以这个我去，好不好？所以这个当中的部分，好吧，是中级教育，毕业就是要就业。早期的这个家庭一定要靠你，如果读书就已经偷笑，那这个要靠你赶快出来赚钱带弟妹养家。那75年稍微改变了这里面已经开始有群的概念但这个群跟现在的群不太一样，这是 class 这东西不能，比如说我们加这种群的这个部分，美容跟时尚美容我不是剪头发，都要斑比可以化妆。早期更早一点的话是美甲，我们美甲早期美甲不算什么美甲，就涂的红红绿绿的那样，好不好就这样。那这个群级群级开始走到准备教育的阶段，你看这其实早就有。到95叫做站岗开放是终身教育，因为到这个时候，到80%的高职学生全部都升学了，因为都升学，所以这个地方国英数开始会重视重视。那专业的能力稍微弱那95叫做暂行纲要，之后99，各位现在在推的都是99课纲。年初现在是9月、10月，年初他们在缓课纲我就笑这一群同学，他是后知后觉，他缓的课纲是缓99，好不好？再缓99，104年才在缓99课纲，好不好？105课纲根本现在还准备要公听，好不好？所以各位等一下跟各位介绍是现在进行式，好不好？现在进行式的东西那95的话。那本来这边群科，本来那一年，我跟张国宝教授、师长跟我们军校是准备做10群虚科，不能各位讲。我们那时候是认为高职一定要走到群，不能再留科。因为各位想想看，我们现在9是一个科，你怎么去跟国中宣导？我问各位电子科跟资讯科按照公民前设，好吧，所以最后在总共资讯电子科、电子资讯科，根本按你读到唔知啊，好不好？反正都有电，好吧，都有电。好了，那要再来国际贸易科、商业经营科，有什么差？有什么差？我问各位我想周边的学校，你的学校里面周边有这个科，到底有什么差？那都有一个会计科。都是会计科，所以在这个当中的部分，我们是限制10群虚科，但是被国立学校反对，因为10群虚科科主任哪里去了？好不好？最主要是技师不见了，他的技师不见了，工科有技师，家科有技师，3科最简单都有技师。以前我在国立学校服务，家科里面可以设1个技师，工科的话，像每个科都有技师，那科主任反对。说这个也是10群虚科，我科主任哪里去，好不好？那到99，我们就开始来进一步。那105跟各位特别报告，我们叫群中学我们认为森林国教每次入学，刚已经跟各位讲少子化各位应该都在技术型高中，就是高职。只要都脆弱，我就要讲一句话：只要规定假借适性入学之名我规定学生填的志愿不超过10个填到科，高中你就完了，各位听懂没有？就这么简单。我刚才想说一定分高中，因为高中没特色。但是等到如果规定你的志愿选择是填到科，而且最多1个学生不能填太多。现在我们还一直在勉强维护，说填到校，同校可以跳志愿、跳科，算1个志愿。
但是这个很脆弱，我跟各位报告很脆弱，所以早上我们才跟主管单位在讲，我们在讲国中职涯试探，在讲，国中因为国2就是8年级的职涯试探，9年级的生涯探索，好不好？这当中一到那就讲说这个东西，职涯试探跟生涯探索就可以废掉中高的那个说同整试探，我说错了，它都只有半天的体验学习，实际操作他能懂多少？第一个，第二个，我们都认为我极力在提升刚在讲证照执照化，在第二个我在推3+4学习一贯，高职到科大边统测考那么多，考那些记忆性的东西，我们都建议说科大用推甄，用实作，好吧，用实作，用面试，看什么？看学习档案，看专题制作，看研发能力。这边学生他只要进来找到他的方向跟定位，我跟各位讲，半年他不睡觉他也做。